得，咱们不说这个。今天晚上我请客，你们好好想想，你想吃什么，好不好？好。那个我要吃烧烤啊！顾总，常副总好。顾总，你看他们的发布会非常成功，下面的员工也都非常辛苦。我了解过，技术人员都很久没有调薪了。你看是不是？常总，我们公司的待遇已经很不错了。据我所知，他们在同类型的公司里应该拿不到这么高的薪水。咱们的劳动强度也是最大的呀。哼，常总，你要知道，一年有365天，52个星期，每个星期休息2天，只剩下261天。你每天有16个小时不在工作，去掉170天，还剩下91天。每天下午茶时间用掉半个小时，去掉23，只剩下68天。你每天午餐用掉1小时，又去掉了46，只剩下22天。公司每年有2天的病假，这樣只剩下20天。公司每年還有5天的節假日，最後只剩15天。公司還會慷慨地給每個人每年14天的假期，最後你只工作了1天，你還好意思跟我提加薪？顧總，話可不能這樣說，我們員工的賬不是這樣算的。南宮，你是誰呀？哦，公司新進的員工，叫南宮琉璃。南宮琉璃，怎麼這麼熟悉？好，你來說說應該怎麼算？公司每天8點半上班，我們8點鐘就要出門，這段時間應該算我們為公司工作的時間，但並沒有人給我們錢。公司每天下午5點半下班，我們最快6點鐘到家，這段時間也沒有人給我們錢。公司要求上班不能隨便穿，要穿襯衫、西裝、西褲、皮鞋，這些都要我們自己花錢去支付。工作的時候每天要對着電腦，對眼睛傷害很大。如果出現什麼問題，還要我們自己花醫藥費。為了工作損害自己擁有的健康，公司並沒有給任何補助。工作強度大，工作時間長，每天腰痠背痛，我們還要自己花錢去按摩、買藥膏。